看到咱场内的这个绿美化，调这个建筑物，我相信讲透过说明会，大民众讲，大合民众看到这个景色，还会当舒缓内心的一种恐慌，交迄个压力安尼啦。我希望讲这个馆可以稍微解决学甲流浪狗的问题，因为狗仔嘛真正带来咱真侪困扰啊，所以讲这点渐渐下民众来看，透过影片会当下民众安心。我们有一个独立的一个教育馆，未来可以进行动保教育的相关的场域，可以提供给国小、国中跟各级学校或是一般的民众来这边参访，有一个专属的动保教育的一个场域，可以提供更多元不一样的面向，让这个动保教育的一个部分可以向下去做扎根。这个园区的一个规划，除了说传统的收容馆之外，我们还有规划很大的一个宠物公园，可以让民众带犬猫来这一边，可以做一个踏青跟休闲的一个场域。另外还有规划相当的一个廊道，还有自容池，整体是采公园化的一个设计。那希望可以美化这个地方。犬舍设计当然就是尽量就是用挑高，然后空旷舒适。那每一栋犬舍它都有一个室内区跟户外的活动区，所以来这边是说像让一个摆脱传统收容所的一个设计，是像让犬猫来到这一个地方，就像来旅馆一样。它一个很舒服、舒适的一个活动空间，那也欢迎民众带犬猫来这边参访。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基本上学甲动保园区，可以收容400只犬只、40只猫，那基本上都是以学甲为第一优先，能够相当程度的解决学甲这个流浪动物的问题。接下来学甲的动物流浪动物进来以后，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学甲周边，包括将军、北门、嘉里周边的流浪动物可以进来。那进来不是让它终老而已，最重要的是经过结扎之后推动一些认养。另外一个部分是教育的功能，教育的功能我们这个地方完工之后就非常的漂亮，造型很漂亮，那动物收容又很人性环保。然后也可以作为全国最大的这个动保园区之一。同时，这个地方我们还有市集的保留地，所以假日的时候可以举办一些动物趴或者一些市集，可以欢迎爱狗爱猫的人士，还有包括我们这个户外的宠物公园都可以。所以这个地方不仅是集保育教育而于一身，而且很重要的是可以成为一个地方休闲的一个好的地方。大家好，我是杨淑怀，欢迎收看4月2日礼拜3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全台各县市政府因应教育部政策，把高中课后辅导增点费调升到540块，不过台南市只有500块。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22号公布上新调查，结果显示有超过2成老师的授课意愿降低，这位议员甲工会代表拢发声。要求教育局马上改善。如果现在500块的话，有将近80%的老师是没有授课意愿的。教育部调整高中以下老师增点费政策，全台各县市政府甲高中课后辅导，也就是特别节甲寒暑假辅导课程，增点费调升到540块，甚至搁较悬。也不过台南市教育局也搁停伫咧500块。第一个就是今年的7月一定要立刻调升到540，至少要到540。第二个是我们要跟教育局还有现场老师呼吁，依照中央的母法，老师是可以自由选择参加要不要上第8节的。所以如果教育局没有调升终点费，大家更应该
用心的去实施这份老师的权益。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提出诉求，除了要调整钟点费到540块，嘛要真正落实老师的劳动权益。因为经过的调查显示，若是110个学年度有望维持现况，有高达87.4%的老师明确表示无意愿上课后辅导课程，这位议员拢站出来帮忙争取。目前台南市只有调涨11%。明显已经落后了我们六都之末了哈。辅导费是使用者付费，是由家长自行来负担。那我不相信这40块会让家长有所任何的反弹。希望我们的教育局这边真的是要跟上其他县市的脚步赶快来调整调到540元不要让台南成为最亏待老师的城市老师都是教育系统的伙伴，是教育局的伙伴，所以我们一定要体恤老师啊，应该要考量到我们教学现场最了解我们老师的心声的工会这一边。目前我们是有预计要来召开会议来调整这样的钟点费啊。但是我们在调整钟点费，也要跟我们老师跟我们家长这边一起来讨论。我们现在全国的现况是这样，我们建议要怎么样来调整，这我们会在会议上面再一并来讨论面对着诉求，教育局回应将收集各县市调整情形，并透过相关人员召开会议，研议出调整幅度取得平衡的方案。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2026新加坡国际食品展4月21到24伫新加坡盛大举行。台南市长黄伟綽带领13间优质业者高场参展，伫展场设置台南馆，展出包括着鲜果、水产以及多元加工食品等等，吸引侪国际买主甲参观民众关注。新加坡是东南亚重要的食品贸易的平台，嘛是台南长期深耕的外销市场。这间游乐市场黄伟綽带领13间的台南优质的业者到场参展，今年已经是第4档。对过去台南馆的小摊位，到现在已经是规区，现场热烈的气氛，吸引每届国际买主甲的民众的关注。我们刚开始2023年一直到现在2026年几年的时间，从一个台湾从一个非常小的摊位，只有大概2-3个的摊位，到现在已经变成一个整区，已经成为全新加坡食品展里面第2大参展人，就是说摊位数最多了。这边是农业部的摊位，这边呢是我们台南市政府的摊位。那可以看到今天参展的这个规模非常巨大，参展的厂商非常之多，大家都使出浑身解数来介绍他们很棒自己本身的农特产品。当然也借这个机会跟其他许多国家互相切磋、互相学习、互相交流，寻找商机。那新加坡食品展在这几年里面，除了台湾的参展深度越来越多、越来越深、广度越来越大之外呢，我们事实上也在这边寻获很多商机。那也让整体的台湾的这个参展也规模越来越大，也希望能够借这个机会为我们的厂商寻求商机，找到更多合作的机会。这届台南馆以着对产地到产地为主轴，整合农产的原料甲加工的食品，呈现完整的产业链。展出的产品包括水产的加工品、地瓜系列的产品、果干、果汁饮品，甲啲谷物类食品等。现场透过试食甲啲活动的体验，互买主会用实际感受到产品的风味甲啲品质，提升台南农产的附加价值，互优质的农渔产品持续走向国际。台南新闻李英根采访报道。为了支持学生活读学习，从事公共图书资源，台南市南区扶轮社22号伫喜秋图书馆举办捐册活动，捐赠1752本册，由南区区长肖秀华代表收集。台南市近年来积极推动阅读的教育，打造不可新潮阅读的平台，希望透过游戏化的挖矿的机制，大幅度提升学童的阅读兴趣。不过，因为相关的册籍需求量大，因此台南市南区扶轮社伫了解图书馆的实际需求，有着现任的社长陈专栏号召社友
捐赠1700多本的优良图册，予南区的喜秋图书馆，由区长萧秀华代表来收证。今天刚好是我们扶轮社我们南区扶轮社50周年庆，那也非常感谢我们郑社长，他非常有心，因为他是我们在地洗漱人。那过去从小在洗漱这边成长长大，那事业有成，适逢现在刚好50周年，也担任社长，所以特别回馈我们南区洗漱图书馆。那这一次捐赠了1752册的书籍，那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捐赠书籍，结合我们教育局目前在推广的不可阅读的一个活动计划，让我们在地的这些小朋友们可以在我们南区，在我们的洗漱图书馆就可以借阅到非常丰富的一个书籍。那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捐赠活动，抛砖引玉，未来有更多的事业有成的企业家能够回馈乡里，让我们南区的图书馆更多的一个资源挹注。这个不可行求，因为我有小孩在念小学，然后借不到，真的是很难借到这方面的书。然后我就想说，那重点就放在这上面，因为给我们的小朋友多一点点的机会去读到这方面的书。这方面的书我也看过，都还不错。对小朋友的一些发展都很好，而且这个都是教育部有挑选过的书籍，就是希望就是说，可以做一些小小的改变，然后给小朋友未来有大大的改变。上午的捐赠仪式包括扶轮社347公区的总监。台南市立图书馆的总馆长杨富林，以及多位民意代表、喜秋国小附设幼儿园的小朋友，拢共同出席。会后区长嘛特别回赠感谢状，感谢南区扶轮社长期关怀地方的教育甲文化，予南区喜秋图书馆成为总图书馆以外第2间拥有不可星球热门图册的总馆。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响应地球日，环境部甲市府环保局举办亲子日动嘉年华活动，以环境永续、资源循环、低碳生活为3大核心，吸引一个民众参与，共同为守护地球尽心力。地球有力，永续给力，耶！为呼应今年地球日的主题 ，Our Power, Our Plan， 18日伫巴克利公园内底设置了侪互动单位，让大小朋友伫议会当中认识绿色生活。一般传统都是人穿着装备进去，但有一定的风险。对，那它就是取代人力，走在人前面，先进到危险位置的现场，那带着侦测器、热像仪等等的，然后把相关画面资讯回传到我们的指挥中心，那再来判断说够安全，再让人员进去，减少人员的风险。422爱地球。伫舞台区，这是由台东国小战歌队、天马戏创作剧团再来精彩演出，以5到5路方式推广净零碳排甲气候适应策略。环境部长彭启明也专程来到现场，甲民众同乐。我们要一起来思考说，这个地球力的观念，我们如何在帮地球能够在新做一些事情。那这个呢，是我们环境部还有所有部会一起在做的事情，像循环经济，像我们的气候变迁，像我们现在要推动的减塑的工作。大家把塑胶袋用得很习惯，不用钱，可是基本上塑胶袋虽然我们是为了最后一里路让大家方便，可是塑胶微粒造成的一个影响，或是塑胶物质造成我们地球的负担真的很大。如果各位有机会到我们的这个有些台南的这个掩埋场去看的话，里面呢都是大家的塑胶袋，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可以分解完成。这个呢都是一个很大的危机，所以减塑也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工作。市府副秘书长殷世熙表示，环境部今年特别选定台南作为地球日活动起跑，特别具意义。真的很荣幸，也代表市政府呢，我们来参加这样有意义的活动啊！
我们2026世界的一个日子，当然这个日子一定是永续的。我们感谢环境部了对我们的肯定了能够将2026年世界日呢第一站就在我们台南来办了，这也是对我们台南的肯定，更是我们低碳转型的见证，对不对？对。台南市环保局表示，透过系列活动推动，让环保不再停留在口号，而是转化为日常会当实践生活行动，也展现了台南迈向永续城市的决心甲行动力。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底家，特色美食乐利哉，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每周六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为强化日本市场对台南直航航线以及城市旅游的认识，台南市观光旅游局邀请到日本人气 KOL 直飞台南旅游翕主题影片。市长黄伟体嘛化身代言人做伙互动，介绍台南的美食水果。其中伫南泉苹果色有一段互动环节 ，KOL 用手接往来食，互市长是夹一个。日本高流量健身 YouTuber 山泽李明露出精壮身材，徒手挤出凤梨汁浇在冰上，一旁的市长黄伟哲被吓出表情包。接着换被网友称为真人版春丽的倔强盛夏上场，徒手掰开凤梨，让市长被吓了第2次，还亲自为黄伟哲特制的凤梨清冰。市长黄伟哲化身美食代言人，向 KOL 推荐好吃的卤肉饭和水果，还精心准备台南芒果干、柚子参、地瓜脆片和特色咖喱茶仔做伴手礼。台南机场自去年开通直飞日本熊本、冲绳的航班，至今搭乘率高达90%以上。为了让更多日本旅客认识这条航线，市府特别企划以搭机出发作为行销台南旅游的内容起点，完整呈现从日本搭乘直航抵达台南到展开旅程的实际过程，感受直航的便利性。那这次也特别邀请梦多以日本人的角度，邀请2位网红来台南体验好吃好玩的景点与美食。那希望日本的游客透过直航能够直接来台南旅游观光。行程包含海鲜观光与山区田园观光，锁定自由行旅客，透过熟悉的影音平台，希望日本旅客将直飞台南纳入旅游规划。记者宋怀谈的报道。4月22世界地球日，同时也是海淀国小小台港成立纪念日。台港河流读册会2日当前结合在地社群，发起台港河川守护行动，并且甲每一档5月份第1个礼拜日定做台港水日，号召民众沿着嘉南大圳骑脚踏车前往乌山头水库，以实际行动倡议爱乡护水。今年是台江水日迈入20周年，22日上午在海淀国小举行授旗仪式，由台南市水利局副局长詹义清代表授旗给小台江们，为师生长期投入河川巡守与环境保育行动加油打气，象征守护水资源的使命持续传承。爱乡护水，活动成功，赞！沿着江南大郡一路往上走，可以了解到我们台江的一个人文历史跟它的一个河川地貌。我相信对于你们，对于爱护这块土地，保护这个环境，一定会有很大的一个不同的一个重新的一个想象，跟一个未来的愿景的一个发展。那我知道，我们小台江跟海淀国小在我们江南大郡这边，对于环境的部分也做了很多事情。
包括对于环境的一个污染的一个寻找跟怎么样去解决这些问题，还有水资源利用的部分，大概都有做一些了解跟讨论。那我相信这次的活动，是一个具有挑战性的，也是非常有意义的。我相信在未来的人生里面，这一段壮举一定可以成为你们未来人生一个很有纪念性的一个意义在里面。社区大学台江分校表示，台江水日结合台湾自行车日，由海淀国小小台江、长安国小水长安、台江分校绿道志工、长荣大学河川保育中心以及在地巡守队共同推动。20年来，从校园与社区出发，沿着山海郡国家绿道骑行至乌山头水库，来回约70公里，已成为台南重要的环境行动日。日本姐妹市那珂市市长仙崎光更是连续3年参与，展现跨国共同守护水资源的重要意义。这条水准20当前还未变做国家绿道，那一当后就变做是咱台南市最重要，嘛是最重要的3摆种国家绿道。咱台南市因为这个爱乡护水的行动，守护溪圳港，形成2条国家绿道，一条是水圳，一条是3摆圳。这嘛是咱台南市第6市的一个骄傲。那么5月初3，咱小台江这些亲师生包括这些大学，中英大学，个咱日本的朋友，中安国小等等，这些朋友，大家做伙发起爱乡护水的行动，一当来安尼5月第1礼拜，安尼骑车去到乌山到水库。来提倡着咱爱乡护水的这个精神，这是足好的本土教育，嘛是一个环境教育，值得咱全体的这个市民会当做伙来行这条绿道，来熟悉着咱在地台南、咱台江、咱3海圳的水甲美丽。我们小台江所自发的已经第20年的台江水日，那目的是在爱乡护水，然后呢，我们预计从学校骑到乌山头，这是我们每年的5月的第1个星期天所要做的事情。那已经20年了，我是觉得相当有意义。那今年人又特别的多，日本友人也一起来到台湾跟我们一起来共同来举办这样子的一个活动，我想相当有意义。校长郭芳珠表示，小台江长期以行动实践爱乡护水理念，20年来持续将水资源保育观念向下扎根。适逢小台江迈入第21年，未来也将持续深化环境教育，培养学生具备公民责任，成为守护台江的重要力量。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举办气候市集，希望带领民众认识海洋的永续未来。轻轻触摸各式藻类，有的滑顺，有的粗糙，有的像珍珠，感受不同的奇妙触感。像绿藻、红藻、褐藻，让大家可以体验一下摸摸藻的感觉。然后不同的藻类，它可能形态上面以及触感上面都有不同的样貌。这里不是海边，而是海科馆的气候集市。现场首度集结了超过50种珍稀海藻，跟着瑞生博士一次看个够。这个是很漂亮的火焰藻，或者我们叫做杜氏海螺这个海螺这也是可以食用的。然后再来就是很熟悉的大家所熟悉的石花菜，有小本、有凤尾、有益智菜，然后还有这边有海木耳，然后有一个我们这个养殖上面很大颗的一颗叫做卡帕藻。所以是我们讲的珊瑚草，这样其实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原因是这些海藻其实你很难同时间看到它们，所以有些其实是透过养殖部分被保留下来，有些则是在过去一段时间里面陆陆续续采集之后被保存下来的这些藻。所以再加红藻、绿藻、褐藻，总共超过50种以上。那我想这再是我有印象中我在做藻类研究的同时，第一次有这么多的藻在我们的面前同时出现。藻类不只是海洋的肺，更是生物链的基础。专家现场解说这一群海中森林如何影响我们吃进嘴里的每一口海鲜。所以这些鱼，因为它是藻食性的，所以它都会有一个特殊的气味。对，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一只它在钓到的时候或抓到的时候，它就直接把尾巴剁掉了，然后它是这个有割鳃放血。那这样的话，它的味道就比较不会那么明显。这个是气候集市，然后也是春藻市集。所以他们是以藻类为主，那其实也呼应
环境跟气候变迁啊。那我们就刚好把握这个机会，让民众可以一次看到藻类在生态系里面的关联性。除了科学观察，永续行动更要走入生活。有品牌主理人利用基隆特产石花菜与丑蔬果研发肥皂，在地的基隆的石花菜做的，然后入到皂里面。在地主厨则选用当季成熟的黄鲫鱼，示范食当令，吃在地的低碳里程饮食。与我这次出餐的料理就是这一季的黄鲫鱼，我们用熟成的方式来料理黄鲫鱼，所以吃在地、吃当季就是一个最好的环保的开始。这一次集市规模多元，邀请了19位专家开讲，并规划了4大主题区，要把生硬的气候议题转化为正向的海洋美丽力量。对，我们在气候集市的时候，我们总共有30个摊位，还有19位的讲者，在气候论坛为我们带来一系列的资料与概念与观点的发表。我们希望呈现一系列的正向、强大海洋的美丽。市集它的深度是很广的，它从一个摊位，它可以从点到面到线去介绍整个海洋的生态，也可以认识海洋生态的问题。从触摸海藻到实践永续餐桌，海科馆透过气候集市，让守护蓝色国土不再只是口号，而是每个人都能参与的生活日常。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4月22號的中嘉台南地方新聞，我是楊淑懷，咱再會。刚桃只来1天也可以保职灾保险吗？可以。啊，我们不是公司，这样也可以加保哦。可以。加保职灾保险会不会很难啊？一点都不难，可以通过统一超商 iPhone 机台申报，或透过电脑、手机上劳保局官网申报。代为申报特别加保的职业工会也能办理。缴费完成，保障生效。实际从事劳动人员也适用于特别加保哦。特别加保真便利，临时上工好安心。以后你们想做什么工作啊？我想当建筑师，盖很厉害的房子。我要当少年股神，投资赚很多钱。啊！少年股神？真的啦！这个群组里面大家都说老师报的名牌很准，稳赚不赔。这么夸张？一定是诈骗！政府及柜买中心一直在宣导，不要加入陌生群组，不要随便相信名牌，稳赚不赔都是骗人的。我不要得肠病毒，玩具没有消毒，可能会传染肠病毒哦。我不要得肠病毒，爸爸回家要先洗手换衣服才能抱我啦，不然可能会传染肠病毒给我。如果不小心得到肠病毒，老师说最好要在家好好休息。勤洗手，站卫生，肠病毒远离我。汽机车行经路口，请放慢车速，注意周围人车，并礼让行人优先通过，避免转弯死角。记得到路中心点再转哦。小心，行人也要遵守交通规则哦，请依照交通号志指示，走在行人穿越道上，专心快步通过，并随时注意车辆的动态，在安全处所等待，确认绿灯秒数足够再过马路哦。车辆慢暂停，行人安全行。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在职业生涯马拉松的比赛，照顾囡仔是大人，甲继续做工课的双重压力，就亲像拄到真唔好的天气。不要紧，补给站就伫头前，对外口减负担，对内底补资源。社福职场系统优化，顾老摇囡仔同齐来做，
随时予你有够力的支援。互女性甲中国人者有实力再出发。阿妈你好，阮是来甲你送消防平安的，这是阮厝内24点钟的保镖。伫第一个时间，伊会当甲咱，若像甲咱叫醒共款，互咱知影讲哦，隔壁有状况发